有男的，男的，滚！什么不有？你给我过来！你打小二哥哥了吗？他都起来就该不给他嘛？滚！不就是个鸡腿嘛？这种现在还打我，我来这3次给你了。哦，不了不了，我等一下拿好吃的哈，走。跟他聊完啊。你说什么？我一乖，来吃鸡。啊，真香！拿这个鸡脚我懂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